奇。你这股牛劲还是打扫卫生吧。哎，不如我做一个乌萨奇，让他给我们打工怎么样？啊，你又有啥好点子呀？我如果把它做成乌萨奇的样子，不就等于乌萨奇在给我们打工啦？啊，这样啊。等做完，我再告诉你一个它的隐藏用法。首先呢，用美纹纸把这个箱体缠绕起来，给它保护一下。调一个乌萨奇的黄色。开刷。现在是乌萨奇在盯着你干活呢。集成箱这里正好做了一个分割，上面是它的头，下面是它的身子。用这块泡沫来做它的耳朵和四肢。打磨的光滑一点，给四肢也上个色。终于要开始画脸了。天哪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而且还原的好像啊。OK， 可算是画好了。就是咱这个现场有点惨不忍睹啊。受不了了，可以用它来打扫一下吧。我还有一个邪修的用法，就是用它来送东西。如果以后我在卧室喊乌萨奇，你就要回答到。对，这样就是想让你用它帮我送东西。好。来，我们现在把机身也画上乌萨奇。这个机器人上画这个撅屁股的乌萨奇正好，因为它的雷达正好是它的尾巴。上色。画完之后，把多余的美纹纸割掉。救命！这也太可爱了吧！大家好，我是乌萨奇，这是我的好朋友乌嫂奇。啊，乌拉呀哈呀哈乌。